根据最新气象资料，今年第4号台风丹纳斯将于6日深夜至7日凌晨这段时间穿越澎湖至嘉义间海域，再沿着西部沿海一路北上，不排除苗栗至嘉义间登陆。这可能是近代气象记录以来首见路径，对西部影响会相当剧烈。而目前丹纳斯已增强为中度台风，暴风圈亦稍扩大，中心目前在澎湖南南西方海面，向东北转北北东移动。其暴风圈正逐渐进入台湾西南部近海，对台湾各地及澎湖构成威胁。陆上警戒范围包含台湾各地区及澎湖，海上警戒范围为台湾海峡东沙岛海面、巴士海峡及台湾北部海面航行和作业船只应严加戒备。